年半为什么不实现这样的政见？这不是为选举，不是搞政治，还是什么呢？高分被炮轰绿营补助私大学费，大撒币买票。国民党主席朱立伦话才刚说完，没想到我们有30多万啊优秀的这些就读公立大学的学子，为什么没有得到任何一块钱？至少我们要先从补助公立大学生的学费1/2开始。那未来的目标，如果我们能够达到公立大学免学费，转个弯跟进加码，只是补助对象换成了公立大学学生。实际上，国立大学学费一学期约在20,200到39,560元之间，平均不到3万块。而私立大学每学期平均得缴53,000多元，学费最贵直逼7万，几乎是公立大学的2倍左右。补私立大学学费的利多被民进党抢先，国民党拿香跟拜，喊公立大学学费全。台湾的学费其实已经够低了，大部分都可以负担得起，所以我觉得，我是觉得没有这个必要，不太可行吧？因为感觉这样花费人太高了。对学生来讲，应该是好事吧？可以减轻家人的负担。大多数人认为没必要，尤其最早抛出补助私立大学学费的赖清德，本意就是落实教育平权，缩小公私校差距。国民党批我们大傻逼，现在国民党为了选举才再来喊加码。我们非常欢迎国民党亚妞对白，响应民进党的政策。教育政策蓝绿拼场端牛肉，如何让每一分公帑花在最需要的人身上，或许才是学生最关心的事。金秀宏、新新闻瑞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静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